这个开幕式有点炫，花式篮球碰撞街舞元素，飞天秀舞演绎丝路情谊。5月26日 ,2018 一带一路国际篮联三城以三成都国际挑战赛在环球中心拉开大幕。出席开幕式的领导和嘉宾有中国篮球协会三任篮球部部长柴文胜，中国篮球协会三任篮球委员会副主任王志志，成都市体育局副局长高伟，四川省篮球协会秘书长刘汉全，成都市篮球协会主席邓晓松。庄重的升旗仪式过后，一段劲爆热血的街舞拉开了开幕仪式的序幕，风格迥异的舞姿将动感与柔美完美的结合在一起，为现场带来完全不同的观看体验。而飘舞的袖带也暗喻了一带一路的主题，与街舞一起呈现出年轻同时又蕴含传统文化的表演。紧接着是成都说唱新力量 ICE， 瞬间点燃现场氛围，充满节奏感的说唱再结合花式篮球与街舞元素，带动了全场观众的热情。精彩表演后，由青春靓丽的李怡小姐带领各队运动员入场。本次比赛有来自中国、荷兰、俄罗斯、斯洛文尼亚、塞尔维亚、波黑、巴西、蒙古、立陶宛、澳大利亚、印度尼西亚等不同国家和地区16支男子代表队和8支女子代表队参加。值得一提的是，成都体育学院队和劲浪体育队将代表成都三城以三篮球与各路高手同场竞技。在全场观众的呐喊声中，球员们个个精神抖擞的依次入场，极富青春气息。尤其在中国 3x3 男女篮球代表队和成都两支三城以三篮球代表队入场时，更是受到了观众们热情的欢呼，仿佛要把比赛大棚的屋顶掀翻。随后中国篮球协会三任篮球部部长柴文胜致辞，主要介绍了中国三城以三篮球发展及人才培养，国际篮联介绍三城以三在全球的发展。最后成都市体育局副局长高磊宣布比赛开幕，国际大战一触即发，三人篮球的火焰已经燃爆屋顶，期待明天的表现。没有拿到入场门票的朋友也不用担心，这里附上网络直播链接，随时随地一起关注三乘以三赛事 at 中国网体育频道 http://vcnlive.com/cbvh/ezbimzxha/html 直播时间5月27日13点到21点。